在这个地方按右键新增资料夹 SFM， 好了，再来的话右键新增资料夹，再来就 Music。 好，那接下来其实我们可以猜得出来啦，这三个 SFM 应该是要放到里面的啦，我用膝盖想也知道，所以呢根据直接，不过还是要以题目为准就对了。当然你看这三个，我根本没看题目我就知道齁。然后呢这个 music 跟 image 就放图档跟音乐档齁，那跟前面一模一样嘛。